金盏草包括多糖类、黄酮、多酚和各种维生素，这些成分有助于抑制细菌和病毒的生长，从而减轻感染症状。尤其是对于呼吸系统感染，金盏草被广泛应用，能够减轻感冒、喉咙痛和鼻塞等症状。研究表明，金盏草可帮助身体应对各种病原体，提高对感染的抵抗力。